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 RDWorks V8。那这个是我们今年配发给学校的80瓦台湾三轴的雷切机所用的随机附赠的一个雷切的软体哈。那请各位在桌面上可以找到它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打开，或是从开始，然后输入 RD，就会出现它的这个启动程式。那请各位就把它点选。那我稍微介绍一下这整个工作环境哈。那首先上面是选单的部分哈，就是程式的选单的部分。那左上角这里是处理档案、开档、存档的地方。那这个是你的工作区域拉远拉近的控制。那左上角这个 XY 啦，这个是你的图。你的图档的在底稿上面的位置，好的中心位置的部分，那这个是图档的大，你的所画的那个图那个物件的大小，然后这是锁定它的比例，然后这里呢是控制你两个以上的东西要做对齐的方式，那这是控制三个以上的东西要做的这个等距排放的一个控制。那在左边呢是基本的简易的绘图功能，好，你不要期待，雷切机的软体本身会有多强大的绘图功能，好，他们所提供的就是一些简单的，画线、画矩形、画圆形、椭圆形，甚至输入文字这些简单的功能，还有一些翻转的部分，好，那这个是他们所提供简易的功能的部分。那另外在右边上面这个区域，这个区域呢是控制你的雕刻跟切割的一个设定的参数，哦，就是设定的速度啊、功率等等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可以把常用的设定把它存到这些色块里面。所以在雷切软体里面，它是用色块，它是用这个颜色来代表。不同的功率跟速度，好，不同的功率跟速度。好，那在右下角呢，它是当你做好所有的设定之后，要输出的时候，在这边呢，如果你是直接连到电脑直接连到雷切机，那么这里就可以直接做控制，直接开始做雷切的工作。那如果你是要存到随身碟，或者用USB 的线把它档案丢进机器里面，那你就会使用到下面这些功能。好，这是整个环境的配置。那我们